各位欢迎收看无线七点半一小时新闻，我是廖淑仪。今晚的主要新闻有：劏房户咧，个年青人咧系我哋嘅未来嚟噶。李家超话取缔劣质劏房之后，唔会减少对劏房户嘅扶贫力度。动植物公园再多一只松鼠猴死亡。由上星期日至今，一共有十一隻馬騮死亡。Bismillahirrahmanirrahim。普拉博沃宣誓就任印尼總統，習近平致電祝賀。詳細新聞內容，行政長官李家超話：取締劣質劏房之後，唔會減少對劏房户嘅扶貧力度。又話暫時見唔到新而有用嘅貧窮線計算方法，用嚟量度扶貧成效。施政報告提出要求㓥房要符合指定嘅標準先至算合規，以取締劣質嘅一類。預料立法連埋業主登記同埋改裝單位，需時至少三年。行政長官李家超喺本台節目講清講楚話，到時唔會減少對㓥房户嘅扶貧支援。唔減力度。劏房户咧，個年青人咧係我哋嘅未來嚟嘅，所以咧就唔止係幫劏房户，係幫埋佢住户裏邊嘅年青人嘅成長。咁除咗劏房户，今屆政府亦都針對單親同埋長者户作精準扶貧。社福界有意見一直要求重設貧窮線，量度成效。政府曾經話會改良計算嘅方式，以反映實況，目標係年底去到出年年初公布。咁會唔會如期做呢？我覺得精準扶貧咧係最直接了當，去幫我哋喺隊尾嗰啲人。我歡迎你做任何研究，你用線又好，你用數字又好。如果你幫到我，去認清楚邊一啲組貧喺我呢個隊尾嘅，就算改良咗貧窮線都未必幫到啦。可唔可以咁樣理解？暫時我聽唔到有任何真係有用嘅所謂學術性研究出嚟嘅貧窮線。另一項房屋措施係居屋嘅六百表比例由46:1改為55:1，原因係將會收緊公屋富户政策，要預留單位俾佢哋買。不過過去兩年六表都有剩名額，咁做會唔會令到白表嘅競爭更加激烈？咁最終推白表嘅申請者去買私樓托市呢？唔好有陰謀論啦！就算如果係六表，佢唔揀，我哋將六表嗰啲咧全部俾翻。白表嘅，俾多啲佢個好處咩？除咗我幫佢有樓之外咧，佢讓翻個公屋出嚟噶。個公屋咧咪又多，所以就唔係幫一個人，係幫咗兩個住户。咁呢個係咪應該考慮咧？咁至於放寬物業按揭成數上限之後，有私樓新盤開價升大概一成，會唔會令人更加難上車？李家超就強調，最重要係樓市健康發展。咁係咪認為而家嘅樓價都係健康負擔到呢？永遠都有啲人，佢喺呢方面咧係要努力嘅。任何嘅價格都係噶啦。哋關心嘅咩咧？有冇啲唔正常或者嚴重炒賣嘅情況出現？目前嚟講睇唔到。我都相信喺現在嘅情況咧，呢一個出現嘅現象嘅機會亦都好少。佢強調必要嘅時候可以再管控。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施政報告提出立法規管劏房。房屋局局長何永賢預料最快2026年年底開始執法。日後業主要出租俗稱劏房嘅分間單位，要先登記面積、設備等都有要求，否則要負刑責。房屋局局長何永賢透露，預計出年完成立法，設12至18個月嘅登記期，同埋12至24個月嘅寬限期，視乎社會期望有機會縮短，最快2026年執法。社會覺得個登記期其實一年都夠啦，咁我哋咪去到26年底啦。其實我最快就喺26年尾、27年頭咧，我就開始可以去執法噶啦。其實我哋都建議咧個寬限期係長一啲嘅。你聽到副司長嘅介紹啦，實在好多咧做少少，佢就可以變翻做一個簡樸房，一個合規嘅簡樸房。我哋都想個社會上邊咧多一啲喺個私人市場有啲合規嘅去供應。
不同的政党都不停提我们的不能操之过急。当时有執法行动的时候，可能有些朋友他要离开他住的分间单位，我们有方法去处理。无论是说如果你有资格入公屋的你入公屋，如果你没有资格入公屋的，其实市面上也都有其他合规的简朴房让他可以去选择。对于有分析担心取缔劣质劏房之后会令到供应减少推高租金，黄伟伦说应该不会发生。其实我们现在的制度，我们容许新的准入的，即如果你有新的你说想做简朴房的都欢迎你。所以我们看到你说个供应会不会短时间大幅减低呢？应该都不会。而需求我们觉得有信心降到下来，供应还在翻动，因此会不会说个价大幅的攀升呢？我们觉得这个可能性不高。对于龙屋、棺材房、天台屋等的问题，他说现在已经有不同的法例处理，强调不会期望用一项政策解决所有问题。无线电视记者梁永祥报道。领导发展旅游热点工作组的政务司副司长卓永兴说，会凝聚政府和社会的力量打造18区必去旅游点，但强调业界都要发挥力量。施政报告提出成立发展旅游热点工作组，担任组长的政务司副司长卓永兴说，下个月召开第一次会议，会结合18区和社会意见打造旅客必去的热点，业界亦都要主动求变。我想不可以只是在这里抱怨去申，为什么人来不用钱啊？那人家不是不想花钱嘛，要有地方花钱，那我们一定是要反攻自省，我们那些产品有没有推陈出身，是不是可以发展一条美食的夜市呢？或者做一个美食城呢？又或者如我们香港有其实非常丰富的影视文化，也都很多大自然的美景的，咁係咪又係可以去開發一啲新嘅呢啲咁嘅打卡點？施政報告亦都提出要開拓中東客源，卓永興話冇硬指標。見到有啲好似有啲誤會話啊，唔通我揸呢個的士要學阿拉伯文咁樣？咁我諗有少少過度反應咗啦。咁好，我哋係一成不變嘅嚇，即係我係皇帝女唔休假，你嚟啦咁。即係我哋都要釋放到一個訊息俾人，即係香港其實就真係好客嘅。至於被點名未如期公布嘅遊輪旅遊經濟發展行動計劃，文體旅局局長楊潤雄話：遊輪碼頭原本規劃同周邊地區協同發展，但之後附近部分土地由商業地變成住宅，要重新檢視點樣令遊輪碼頭一帶更有生氣。無線電視記者翟裕文報道。动植物公园再多一只松鼠猴死亡，过去星期日至今累计有11只马骝死亡。康文署夜晚再发稿话，最新一只死亡的马骝是早前接受隔离观察的松鼠猴，渔护署会解剖尸体化验确定死因，是否同早前死亡的其他马骝是相同，即是死于感染类鼻疽引致的败血病。至於過去星期日開始隔離的白豚長尾猴仍然接受隔離治療。當局昨晚說，兩隻松鼠猴星期三開始反應異常，接受隔離觀察，其中一隻昨日死亡。這兩隻松鼠猴的情況是當局之前未有公布過。當局解釋，動物隔離是正常的醫療程序，又說園區內的其他動物情況正常。印尼雅加达举行总统就职典礼，普拉博沃宣誓就任。国家主席习近平致电祝贺，表示中方愿同印方保持密切战略沟通。73岁的普拉博沃朝头早在雅加达正式宣誓为印尼第八任总统，接替执政10年的佐科维多多。佐科维多多的大仔吉布兰就宣誓就任副总统。超过40个国家领袖和代表官员在场，包括国家主席习近平特别代表、国家副主席韩正、马来西亚首相安华、新加坡总理王循才，还有美国驻联合国大使。就任文件交接之后，台下有官员不断高呼拍手，庆祝新任正副总统正式上任。普拉博沃曾任印尼防長，
他四月在北京和习近平会谈期间提到新政府愿意延续对华友好政策，恪守一个中国政策。国家主席习近平致电祝贺普拉博沃就任印尼总统，他说中国和印尼是传统友好邻邦，出年是两国建交75周年，将为推进双边合作提供新契机。习近平又说中方愿意和印方保持密切战略沟通，引领两国命运共同体建设不断迈上新台阶，实现互利共赢。无线电视记者莫子彤报道。距离美国大选得翻两个星期，在民主共和两党总统候选人拉票之际，美联社早前有民调显示，大约六成受访者对政治新闻感到疲累。在摇摆州之一的密歇根，有居民不再在屋企的花园展示支持候选人的标牌，以免同邻居冲突。美国下个月5日举行大选，两党总统候选人争取时间去到关键摇摆州拉票。共和党的特朗普星期六在宾夕法尼亚州发言，提到曾经同内塔尼亚胡讲电话，说对方不会参考现任总统拜登的意见。民主党的贺锦丽来到密歇根州，当地部分城市有阿拉伯裔选民聚居，有记者问贺锦丽拜登政府全力支持以色列会不会影响选情，他就说中东问题不易处理，但不会放弃。摇摆州选情可能决定哪位候选人入主白宫。美联社报道，同属摇摆州的密歇根有居民为免同邻居发生冲突，不愿意表明个人政治立场。I would never put a political sign up on my car or my house ever. Never. Doesn't matter. Nope. Never would do that. I don't know. I just that is a level of bravery that I do not have. 有专家分析，这个现象反映美国政治两极化。美联社上个月有民调话，大概六成受访者限制自己获取政府或者政坛消息，他们觉得过往接触太多政治新闻，感到过度负担和疲劳。有支持民主党的受访选民说，听过有人在新闻宣称2021年1月没有发生国会骚乱，他觉得很烦恼。有专家说，美国部分媒体涵盖过多政治内容，甚至涉及虚假资讯，引致资讯过剩。无线电视记者方翠微报道。休息一阵回来报道。走数新法例半年适应期听日结束，环保署话会继续大力推动宣传教育。有传媒指美国当局调查机密文件外泄风波，情报暗示以色列拥有核武。翻嚟新闻时间，俗称走塑的管制即弃塑胶餐具及产品新法例半年适应期听日结束，环保署话会继续大力推动宣传教育，亦都会辅以有效的执法。管制即弃塑胶产品在四月底开始实施，适应期是半年。深水埗有售卖塑胶用品的店铺，胶餐具用品标示了星期二起停售，停售之前仍然有市民购买。不是幾好用咯，係啊。如果買嗰啲湯嗰啲，多數都不會用，因為都怕小朋友可能會有需要要用，係啊，咁就買定啲咯。膠飲管咧係有少少需求，因為啲老人家咧，我就係頭先入去咧，就係揾嗰啲瞓咗喺牀，佢有紙飲管唔啱佢，因為佢哋太即係屈唔到啊，係啊。他們容易喝不到，如果膠飲管以前那些有一格格的那些是方便他們喝的，變成我現在找不到。這間店鋪的塑膠餐具幾乎沽清，只是保留了少量的膠飲管。如果這些這有需要到有機構團體聞到，如果我們有的我們都會免費給他的。環保署發言人提醒商戶，如果仍然有存貨，可以考慮聯絡供應商或者塑膠回收商，收回外銷或者回收及再做處理。署方会先巡查适应期内仍然未合规的零售店铺，如果未符合要求，会即场发书面警告。十个工作天内仍然未改善，就会发出定额罚款通知书。至于餐饮和酒店业等其他的商户，亦都会就投诉采取行动。署方估计新例实施以来，餐饮业界已经减少了用超过3000万套的即弃餐具。酒店业亦都反映，旅客对新措施的适应良好。即弃塑膠用品的使用量大減超過八成。
環保署話法例只係其中一個工具，推動社會認同同埋建立走塑文化先至係最終嘅目標，呼籲大家改變生活習慣，聯手推動香港嘅綠色低碳生活文化。無線電視記者吳子喬報導。海關偵破兩宗海路走私香煙案，一共檢獲超過5000萬支懷疑私煙，估計大約值2億4000萬，拉了7個人，包括船長和船員。海關在剛剛過去星期五在葵涌海關大樓驗貨場檢查一個由台灣抵港、報稱載有回收金屬、準備轉運去佛山的貨櫃，檢獲約1100萬支懷疑私煙，估計約值5000萬元。懷疑不法分子是故意將一些走私的私煙偽裝成為一些轉口的貨物，從而去減少給我們檢查的機會。我們相信這個貨櫃在抵達香港的碼頭之後，他們會以各種不同的理由更改貨物的目的地，例如聲稱需要在香港進行檢疫，從而去將這些貨櫃裡面的私煙偷運進入香港。星期六早上，海關在青衣對開海面截查一艘可疑貨船，期間貨船一度加速逃走，最後被海關截停，並在4個貨櫃檢獲4200萬支懷疑私煙，估計約值1億9000萬，當中2000萬支是白牌煙。印了一些健康忠告，其實我們就相信有不法分子呢是想將這些這樣的私煙偽裝成為一些已經完碎的香煙，即是我們所俗稱的白牌煙，就去運入去市面去銷售，就去欺騙一些商戶或者零售店，就說這些是完碎的煙或者市民。在行動裡面，海關拘捕了一個船長和6個船員，全部都是緬甸籍，當中被捕的47歲船長被落案起訴輸入未列倉單貨物罪，星期一在西九龍裁判法院提堂。無線電視記者潘家寶報導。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說，發展大宗商品交易生態圈可以成為推動香港國際金融發展的新支撐點。陳茂波在網誌指出，包括有色金屬等大宗商品交易是經濟的重要一環，衍生對交易、航運、物流、倉儲等不同環節的需求，亦能夠確保關鍵原材料穩定供應。發展大宗商品交易生態圈可以成為推動香港國際金融、航運和貿易中心扣連發展的新支撐點。香港既要搶貨，亦都要搶貨主，會研究包括稅務等的相關配套，加大相關企業落戶香港的誘因。以色列指控黎巴嫩真主黨派無人機襲擊總理內塔尼亞胡寓所，警告伊朗代理人要付出沉重代價。有傳媒說美國當局調查機密文件外泄風波，有情報暗示以色列有核武。以色列公開上年10月6日，即是哈馬斯突襲以色列前一日的片段，說巴勒斯坦武裝組織哈馬斯領袖辛雅爾和太太和小孩在加沙南部的地道搬運物資。辛雅爾上個星期三在拉法遭以色列無人機襲擊，頭部中彈身亡，以方在公開新片段，畫面紅圈顯示的人影就是辛雅爾。之後建築物遭空襲爆炸，以軍繼續在加沙發動攻勢，北部有學校遇襲，有多個人被殺。以軍又在南部散播印有辛雅爾屍體相的傳單，寫著辛雅爾在驚慌逃跑的時候被槍殺，以及哈馬斯不再統治加沙等的字句，呼籲哈馬斯成員棄械投降，釋放人質。以色列總理內塔尼亞胡辦公室指控真主黨由黎巴嫩派出無人機襲擊內塔尼亞胡的寓所，當時不在場的內塔尼亞胡強調不會停戰，警告伊朗代理人企圖行刺他和太太是犯下嚴重錯誤，將要付上沉重的代價。伊朗否認說是真主黨施襲，真主黨只是說向以色列發動火箭彈襲擊，沒有承認向寓所施襲。美國有線新聞網絡報導，美方正在調查被標記為最高機密文件外泄風波。
部分文件僅限五眼聯盟查閱，印有日期為今個月15和16號。上個星期五在社交平台 Telegram 由帳號中東觀察者傳出，內容提到伊朗今個月初向以色列發射導彈，以方準備報復，包括以色列調動彈藥和空軍怎樣使用空對地導彈。文件又說沒有跡象顯示以軍會向伊朗動用核武，有傳媒解讀為暗示以色列擁有核武。美國中情局有退休官員認為今次風波會打擊美以之間的信任，另有官員憂慮有更多文件外泄。無線電視記者呂曉雪報導。北韓的導彈工程師據報已經派到俄羅斯佔領的烏克蘭地區協助部署北韓製短程導彈。日本放送協會報導，南韓國家情報院利用人工智能臉部識別技術分析這張據報拍攝在烏克蘭東部頓涅茨克州附近北韓製短程導彈發射場的相，發現右邊的男人和去年8月一名陪同北韓領袖金正恩視察軍工廠的軍事導彈工程師有超過八成相似，推斷是同一個人。而同他合照的男人據報是俄羅斯軍官，推測那名北韓專家被派往烏克蘭主要是檢查技術問題，並試圖獲得更多技術。韓聯社報導說，南韓國家情報院日前發布關於北韓特種部隊參加俄烏戰事的衛星圖像，聲稱拍攝到俄羅斯艦艇運送北韓兵力的相關動向，並配上示意圖指稱有兩艘俄羅斯登陸艦經北韓清津和咸興港口，將北韓兵力運送到海參崴。報道又引述政府消息人士說，綜合分析衛星圖像等資料，確認北韓特種部隊被派往俄羅斯的事實。烏克蘭戰略通訊和資訊安全中心早前發放片段，聲稱有北韓士兵在俄羅斯遠東地區訓練中心領取物資，準備前往烏克蘭。俄羅斯和北韓都否認北韓派兵支援俄方攻打烏克蘭。無線電視記者陳偉珊報道。接壤烏克蘭的摩爾多瓦舉行總統選舉，同時舉行公投，決定是否修憲準備加入歐盟。外界關注親歐派的總統能不能夠連任，亦都憂慮俄羅斯可能會干預大選。摩爾多瓦現任總統親歐派的桑道前往位於首都基希納烏的票站投票，他呼籲選民參與公投，決定是否修憲，為加入歐盟做準備，選擇自己的命運。根據當地機構進行的民調，超過五成半的受訪者支持加入歐盟。公投投票率需要至少達到三成三，結果才有效。至於總統大選，民調顯示桑道的支持率大約是35%，領先其餘十個候選人。但是如果他首輪的票數未過半，兩個星期之後將會展開第二輪投票。排行第二的是由親俄社會黨支持的前檢察總長斯托亞諾格洛，他有9%的支持率。摩爾多瓦人口大約250萬，接壤烏克蘭。由於俄烏戰事持續，外界擔心俄羅斯可能干預公投和大選。警方指控正是受西方制裁，現在逃亡俄羅斯的富商肖爾，他試圖以1500萬歐元，折合超過1億港元，賄賂至少13萬個選民，要求他們在決定加入歐盟的公投裏面投反對票，並且支持特定的總統候選人。肖爾否認指控，俄羅斯否認干預摩爾多瓦，並且指當地政府長期受俄。無線電視記者莫子彤報導。休息一陣，轉頭有時事中國。欢迎收看时事中国。中共总书记习近平对国家级经济技术开发区工作作出重要指示。国家级经开区40周年座谈会今日在天津召开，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在会上传达习近平的重要指示。习近平说，建设国家级经济技术开发区是推进改革开放的重要举措，新时代新征程，國家級經濟技術開發區要不斷激發創新活力和內生動力，積極參與構建新發展格局，以高水平對外開放，促進深層次改革，
高質量發展，要進一步完善高水平對外開放體制機制，積極參與高質量共建一帶一路，擴大國際合作，創新招商引資方式，助力打造投資中國品牌，鞏固提升先進製造業產業基礎，因地制宜發展新質生產力。隨著中國不斷擴大免簽國家範圍，今年前三季度通過免簽入境的外國遊客達到488.5万人次，深度體驗遊和文化主題遊成為新趨勢。國家移民管理局發布數據顯示，今年前三季度全國各個口岸入境外國遊客達到818.6万人次，通過免簽入境的接近六成，同比上升78.6%。I had a lovely trip to China. The visa-free policy was really easy. The coming through immigration was really seamless and it was a really good experience. 境外遊客首選北京、西安和成都等的旅遊熱門城市。央視報導說，北京前三季度接待入境遊客279.9万人次，同比增長超過兩倍，其中外國遊客佔八成，以美國、俄羅斯為主要的客源國，其次是日本、德國和新加坡等等。而港澳台地區遊客就超過500万人次。境外遊客的旅遊模式由觀光遊轉變為深度體驗遊和文化主題遊，其中故宮、長城等成為境外遊客最常玩的景點，而特色非物質文化遺產體驗、新興景區、文化演出等等都受到歡迎。目前超過100個國家和地區的境外銀行卡可以在北京地鐵直接碌卡搭車。Very, very convenient, definitely. For us foreigners, it's in our own country. It's exactly the same as in London, as in Paris, as in Dubai. So even a first-time person arriving in China, in Beijing, it's so simple. You know, you can't ask for anything more. 市場監管總局、國家數據局亦都揀咗江蘇蘇州、浙江杭州等8個城市開展試點，開放信用監管數據，便利境外來華人員移動支付。无线电视记者李卓谦报道。内地中东部地区受冷空气影响，迎来雨雪大风降温天气。华北多地最高气温继续走低，降至10度上下。全国多地的气温创立秋以来新低。山西太原最高气温由几日前20度跌到6度，而山西大部分地区最低气温都跌到0度以下。青海果洛州多地星期五凌晨開始出現降雪，交通一度受影響。新疆多地出現降雪降温的大風天氣，最低氣温跌到-2度。路政部門派出人員和機械車輛處理路面積雪。雲南昆明有學校的飯堂用變質發臭的豬肉，校長被免職，營辦商一共被罰款578万人民币。太没有良心了！来，所有的人全部来闻闻这肉有多臭！我孩子吃了一个学期的，吃了一个看两次了。云南昆明市官渡区长丰学校多个学生在校内食堂用餐之后经常辐射，有家长日前发布影片，话发现学校的食堂疑似使用变质猪肉。官渡区市监局和教育体育局在星期六联合通报事件，话针对家长反映的星期三食堂鲜猪肉片有异味问题，经调查那个批示的鲜猪肉是当日宰杀，不过只是因为运输和存储不当导致变质变臭。另一方面，食堂在经营过程中对食品安全管理制度落实不到位，进货查验和食品储存管理不当。当局根据有关法则，对长丰学校未按规定履行食品安全管理责任的行为责令改正，给予警告，对学校经营不合格食品的行为处以100万元人民币处罚，对长丰学校校长和学校法定代表人作出免职处理。长丰学校在今年8月委托云南润星物业服务有限公司承包经营食堂，不过未按规定向上级的教育主管部门报备，而那间公司并没有从事餐饮服务的资质，而且未按照规定申请经营项目发生变更的行为，当局责令他停止经营，没收违法所得的46万，并且处以568万罚款，对他经营不合格食品的行为责令改正，并且处以10万元罚款。而官渡区教育体育局局长和分管副局长、区市场监督管理局分管副局长亦都已经作出停职检查处理，
昆明全市开展校园食品安全大排查。无线电视记者吴家谦报道。广东省登革热病例持续增加，以本地个案最多，主要集中在佛山、广州和深圳等地。广东省正处于登革热的流行季节，在7号到13号的一星期之内，新增报告2005宗病例，本地个案有1985宗，主要是佛山多462宗，其次是广州有436宗，新增重症病例4宗，没有新增的死亡病例，而深圳多216宗登革热病例，涉及宝安区、龙岗区等8区，23个社区有传播风险。专家说目前没有针对登革热的特效药和疫苗，控制媒介伊蚊、预防蚊虫叮咬是避免登革热的最佳方式，建议市民清理积水和蚊虫滋生地，亦都要注意做好个人防护。港澳藥械通已經覆蓋大灣區9個內地城市，有近萬人次受惠。佛山友醫院近日引入第一個治療白食的藥物。佛山市民陳先生兩年之前發現手面附近出現白斑，之後確診是白癜風，亦即是白食症。他接受過激光治療，但是成效不明顯。內地醫生一般會處方外用藥，但是這款藥本身並不是針對白食。一類咧就係含有激素嘅，咁一類咧就係一個新少少嘅藥他莫斯。咁前邊嘅呢一個藥咧喺面部嘅使用咧，好多時候喺比較短嘅時間內，雖然有好轉，但係亦都喺比較短嘅時間內好比較多嘅病人會出現一個副作用。不過隨住港澳藥械通政策實施，佛山呢間醫院成為第二批指定醫療機構之一，並且引入第一個獲批喺大灣區使用專醫白食嘅藥膏。我觉得首先这个药物它之前内地是买不到的，这个如果说现在内地可以买的话，我觉得还是很方便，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它的效果，我看如果说效果，因为它是针对性针对白癜风的一款药物嘛，所以它效果应该会比较好。港澳药械通是指在粤港澳大湾区内地九个城市开业的指定医疗机构使用临床急需已经在港澳上市的药物。內地在上個月公布第三批港澳藥械通指定醫療機構名單，現在合共有45間指定醫療機構，引入79種港澳已經上市的藥械品，有近10000人次大灣區居民受惠。無線電視記者梁永祥報導。在廣州，不少社區都有流浪貓出現，有義工為他們設置貓咪健康飯堂，並且示範科學投餵，看看他們是怎樣做。呢日喺广州越秀公园，猫只爱护协会嘅义工正喺度组装猫咪健康饭堂，俾公园入面嘅流浪猫用餐。给市民群众跟喂猫人一个指引，希望大家把食物跟水放在这个饭堂的位置，以外的区域就不要放了。协会计划现场制作60个猫咪健康饭堂，希望发动街坊一起参与，同时科普健康规范嘅投喂方式。有些人会拿一些厨余垃圾啊，或者吃剩的、不要的，或者一些人类也会视为垃圾食品的东西给到流浪猫吃，那这样对他们的健康就不是太好。还有一个就是环境卫生的问题，食物会到处乱塞，塞到什么角落啊、绿化带里面。长时间暴露在外面的食物会吸引老鼠、曱甴、乌蝇、非洲大蜗牛等害虫，甚至仲会引来红火蚁咬伤猫只。啊，人多嘛，投放。然后我们前后刚搞了以后，然后他们后面又放了，劝说我，但他说我们有时说他们说我们没有爱心。然后现在他有这个猫屋健康饭堂呢，就应该很好了。元芳介绍，越秀公园周围住宅区较多，有唔少流浪猫喺呢度栖息。3年前，公园同义工团体展开合作，定期喺园内举行领养代替购买、健康投喂、流浪猫绝育等科普宣传。截至今年8月，已经帮助园内90多只流浪猫进行绝育。无线电视记者翟元文报道。呢节时事中国讲到呢度。翻嚟新闻时间，行政长官李家超话，
港人齊心推動發展的程度有進步，但認為透過鼓勵集會來顯示政府包容的建議合藝，又透露要再加快公務員紀律處理的程序。本港經濟復甦步伐緩慢，前運輸及房屋局局長、教大教授張炳良早前建議政府推動經濟大辯論，凝聚社會的共識。特首李家超這樣回應：任何人都可以辯論，辯論之後你有什麼結論，你告訴我，我諮詢裡面九千多個意見都是這樣來，但我就是做實事。我覺得呢，如果政府要做實事呢，就不是憑把口的。張炳良亦都提出鼓勵集會，以對外特別是向國際社會顯示港府的包容多元。李家超就有保留：包容不是靠遊行集會的，因為我覺得這些有一些是很狹隘的，表達意見是很多方法的，你可以安排一個座談會的，很多方法的，我覺得沒有一個單方法。但是我們又知道，我們當然真的發生一些被人騎劫的一些事情的，最重要不要影響他人。他認為現在港人齊心推動香港發展的程度是有進步，越來越多人向同一個方向進發，那應不應該跟民主派接觸會面，令到社會更加齊心呢？我每天都有很多人想見我的，那我理解的，那我真的要選擇我的時間怎麼用。包容是全面性的，包容就是所有的人都一起包容，那所有有人有意見我們都聽，也都不是要做某一樣的事情才表示包容。齊心都要靠公務員落實政策，施政報告提出要再優化公務員的紀律機制。李家超透露方向是再簡化程序，加快處理。會不會擔心打擊士氣和不符合程序公義？如果我不將那些違規的處理，就是打擊士氣。我絕大部分的公務員呢，咁盡忠職守，我哋唔好俾嗰啲惡草，百步之內起無芳草，嗰啲唔好嘅，我哋快啲去清除佢。香港程序公義講得比任何地方都大，我哋嘅司法覆核，我相信比任何地方都多。咁所以我哋係絕對講程序公義，但係我哋更講結果公義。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平機會聯同香港族裔共融聯會首次為少數族裔人士舉辦招聘會，提供超過500個職位空缺。招聘會在灣仔石刻廟舉行，包括警務處、消防處、懲教署等5個政府部門，和來自金融、酒店、運輸等11間機構擺設攤位，吸引不少少數族裔人士來了解。This is very encouraging step forward for everyone who's keen to work but feels there are less opportunities. Apply 嗰陣時咧，好多間公司見到我個名咧就會 cancel 我咯。雖然我識講廣東話，不過佢都會話 no 咯。好多唔同間公司，好多 information 啱我哋咯。有機構話，嚟招聘會的少數族裔人士對資訊科技、營運和文職等都有興趣，又不認為語言會是障礙。他們最多擔心咧係驚個語言，但是因為其實我哋酒店啦，我們國際化酒店，其實嚟嘅客人都是很多元化，但是咧基本上他們都是識英語的，所以咧呢個問題對於我哋嚟講咧係唔係一個問題咯。有份主辦招聘會的平機會說，希望改變公眾對少數族裔的偏見。社會有個看法就是，少數族裔的人很多時候都是會可能只是會從事一些勞工啊，或者是體力勞動的工作。那我們覺得其實過去這麼多年呢，我們都見到很多少數族裔的人士呢，其實他們都是已經有若干的數目都是青年的專業人士。希望見到就是我們少數族裔的朋友呢，他們有更加多機會呢去參與在社會勞動市場裡面不同階層的不同崗位。同場亦都安排人才顧問公司為求職者提供一對一就業指導，同教授撰寫履歷嘅技巧。無線電視記者翟鉛文報導。本港今年至今錄得32宗兒童感染流感嘅重症或死亡個案，專家呼籲家長盡快帶兒童接種流感疫苗，提防流感同新冠病毒嘅雙疫夾擊。接種噴鼻式流感疫苗較傳統打針方便，亦都令到家長同小朋友較易接受。根據衛生署統計，今年初的季節性流感疫苗接種數字較舊年增加了20%，
港大医学院儿童及青少年科名誉临床副教授关日华认为有需要再推高小朋友流感疫苗接种率，并同时接种新冠疫苗，避免双疫夹击。有文献显示噶啦，其实咧双疫夹击咧可以令到咧个病情咧更加急速嘅恶化，包括咧个住院率系增加啦，而佢深切治疗部住嘅时间咧亦都系延长，再加埋咧。相應的死亡率咧，亦都係有臨床的影響嘅。打完針咧，其實咧要一段時間咧先有抗體保護自己嘅。平均我哋講咧係兩個星期到。如果你而家打針嘅話咧，其實正正咧你十一月中，即係兩個禮拜之後咧先有抗體。關日華話：對上一個流感季節長達28星期，32宗兒童重症或死亡個案入面，只有四分一係有打過針。又話流感可以導致多項併發症。嚴重的包括腦炎和多系統器官衰竭，提醒除了小朋友之外，長者、孕婦和長期病患人士都屬於流感高危感染群組，應該盡快接種疫苗。無線電視記者李卓軒報導。日本一個男人移送檢察部門偵辦，他涉嫌昨日駕車撞向首相官邸的防護欄，動機可能是不滿核電政策。警方以妨害執行公務罪拘捕49歲疑犯久田敦生，他被警方調查保持監密。他爸爸接受傳媒訪問，說2011年福島核事故之後，他的兒子參與反核電廠的活動，推測他可能是不滿核電政策而犯案。涉案男人星期六早上駕駛客貨車撞向首相官邸的防護欄之後被捕。日本放送協會報導，他當時戴著口罩和穿著防護服，警方又在車內找到汽油和酒精混合物，似是有備而來。涉案男人較早前在自民黨總部外扔了5枚汽油彈，又用疑似高壓水槍噴灑液體，導致3個機動隊員有喉嚨痛的症狀。印度各地在10月初慶祝難近武節，紀念女神難近武打敗惡魔水牛，代表正義戰勝邪惡。除了慶祝傳統的活動，亦都增添了一些現代化元素，一起看看。在東部城市加爾各答，信徒搭建各式各樣的臨時祭壇，放在市內的不同角落。其中一個祭壇糅合了現代科學觀點，以人類的進化作主題。另一個更大型的祭壇將水滴在各種器具上，用水滴聲組合成樂曲，以模仿擊鼓的節拍。这个音乐装置的用意是强调节约用水的重要性。每一个器皿都透过精心摆放的角度，在水滴落来的时候发出不同的声响，构成充满节奏感的敲击乐。另外还有一个以香料作主题的祭坛，用各种香料来装饰。祭坛内一片金碧辉煌，但摆放的难近武像造型相当卡通化。神像身上的衫的花纹全部用香料砌成。在西部的古加拉特邦，庆祝难近武节的活动以歌舞为主，而且一年举行9晚，因此亦都被称为九夜节。每晚都有大批青年男女在公园一起起舞，他们舞姿整齐，十足十印度歌舞片的场景。无线电视记者陈慧珊报道。7:30新闻报道完，再会。